快看，这只强壮的社牛被北极狼盯上了。狼群的首领一声令下，他们向社牛群冲了过去。在北极，社牛可是这里面最大的食草动物。狼群的行动会成功吗？要知道，北极狼最早出现在30万年前，它们一直居住在这种非常荒凉的地带。它们和社牛一样，能承受这里极寒的温度。北极狼的牙齿非常锋利，很多北极的小动物都非常惧怕它们。但狼群为了生存，它们必须每隔一段时间捕杀一头大型动物。要知道，社牛的体型可是它们3倍还多。聪明的社牛会排成紧密的防御队形，遇到敌人，它们还会进行攻击，这让北极狼变得非常的棘手。北极狼可是智商极高的动物，它们不会莽撞的去撕咬，而是在等待一个时机。只要有一只社牛脱离队伍，它们就会抓住机会进行捕杀。快看，它们的机会来了！落单的社牛很慌，不断的进行着防御。由于马步没有扎好，它竟然扑通一声摔倒在了地上。这对北极狼可是难得的机会。就在要猎杀的这一刻，社牛群竟然回头前来营救它，这使得北极狼的计划失败了。看来北极狼又要挨饿了。对于北极狼来说，失败对于他们都是家常便饭。想捕杀这么大的社牛，对他们来说确实不简单。他们只能等待更加合适的机会了。关注我不迷路，我们下期见。